今天这一集呢，是我们暌违已久，应该是一年一次的年度计划，因为我们一年好像只邀请到了一个来上这个节目。这一集呢，就是教名人跑步，不知道今年还会不会有新的伙伴一起加入啊？但我们今天就要来邀请我们今天的特别来宾，算是应该在是我们频道当中有非常多人认识他，但是应该是第一次在频道中合作。我们来欢迎自行车的单车 YouTuber 伊娃。耶、yeah, ，大家嗨嗨，我是伊娃。耶、yeah, ，我们今天这一集就是教名人来跑步的，应该是今年第一集。我们超级久没拍这系列，它原因是因为其实大家都蛮忙的，然后前阵子又下雨，所以没什么机会跑步，很难凑在一起。没错啊，刚好我们最近因为赛季稍微慢慢的就是结束了一些，所以今天这一集终于有空邀请你来一起跑步。那你最近有在做跑步训练吗？因为其实平常看你都是以就是自行车为主。上一次有再重新跑步，好像是一月的时候。一月，哇，接一下就已经过了三个月，三个月没有拿新跑鞋。然后在三个月之前就是三年了。所以你三年前跑完，然后休息三年，然后在三个月前稍微才重新启动跑步，对，到现在就有想要认真的好好的重拾跑步这件事，所以好才有请教卓越教练。没问题。对，那我们今年呢，看有没有机会在下半年，就是陪你去挑战一场属于你的赛事，当然这个是远大目标啊，因为我觉得这还是要透过一段时间的训练。但如果我们今天练习看起来动作有点不 OK， 那没关系，我们就继续骑脚踏车了。好，希望不会让教练失望。好，没问题。那我们今天等一下一样，就是会先帮你做一个带你简单热身，然后开始做一个目前在训练前的一个前测，然后前测完之后帮你分析一下你目前动作上有哪些地方可以更好。那如果针对我们这些可以优化的地方，然后开始做训练，最后再来一个前后比较，然后我们也会试跑一下，看一下你在调整前、调整后有没有什么不太一样的地方。好的，我觉得这跟去 beating 有点像，蛮类似的，调整到一个让你跑起来比较不容易受伤，然后是适合你舒服的状态下去完成这样。好，那我们就准备开始，等一下我们就先来做第一阶段热身，热身完之后我们就开始来记录一下你目前的跑步动作。好 ，OK， 出发，好 ，Go Go。一个手撑着，然后上半身打直，然后比个站，比个站，做往上到耳朵旁边，然后往后夹紧，夹紧，对，然后前伸，然后放松回来，哎，然后放松。怎么办？我做这个动作我腰很酸。然后往后夹背，对，就好，看向天空，推下巴，往上，边头歪一边，然后手稍微抱头，对，一下来踩换边，对，然后我们一边做，大家都做得到吗？好，回来，大部分可以啦。对，眼睛看前面，对，然后抬回来，膝盖微微的接近地板，但没有碰到，然后做一个转体往上，看向天空，对，然后回来，保住啊。等一下在跑步的时候，比较不会有那种髋关节卡卡的感觉，脚尖勾向自己，对对对对，好。好，我们准备进行第一次的录影。OK， 可以准备出发喽。目前问题点比较大，就是我们跑步的时候会因为是向前进方向跑，那可是如果你的髋关节留在后面，现在看起来是比较有点留在后面，就让你的身体是好像这暂停动作的时候，你看侧面。就是胸口虽然在前面，可是屁股留在后面。那这样的状况就会让你的上半身卡住髋关节，脚抬不高。这跟之前冯迪所的状态有点像，就是脚其实有点伸不出去，那就会导致你往前跨的这一步就会有点限缩移动的距离。然后第二个就是因为屁股留在后面，所以让你往前伸的这个角度就没办法，小腿太自动的下垂。你看小腿往前踢出去，对，你小腿很想要跨很远，那其实跨很远不一定是好事，因为往前跨越多，屁股就会留在后面越远。好，我给你看一下我刚跑的，所以应该跑短一点。对，正常来讲，身体上半身尽量接近一直线，屁股不会留在后面太多，侧面看起来会让它接近一直线。然后第二个是小脚往前跨的时候，自然下垂就好，但是还是会有点前伸。可是，在着地这个瞬间，我们要让它越接近全脚掌着地越好。你看你刚刚画面，会有一点点比较明显是着地的时候是后脚跟，后脚跟。那其实后脚跟，我们等一下会让你做一些训练，就是只有在后脚跟着地的时候会比较明显，像是在刹车的动作，所以其实会建议不要有这种小腿往前跨这么远的状态，因为屁股跟不上的话，小腿往前跨
就会变成脚跟着地、嗯。所以这是目前你的问题，就是第一个屁股留在后面，对。然后第二个是小腿会有前跨的动作，就是尽量让你的脚自然下垂小腿。然后接下来就是上半身，摆手也会有需要一点点调整。好，有吗？屁股会坐在后面比较多。不是，我觉得好像往前跨全部都调了，很像卡住。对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就会针对这几个点来帮你做修正，主要比较严重的下半身的问题。但我觉得这跟长久以来骑脚踏车可能有点关系，因为其实骑车会习惯坐着，然后这样的动作去发力，所以屁股留在后面，脚在前面踩。可是其实跑步的时候，它的结构上跟脚踏车有点不一样，脚踏车可能是。髋关节在这，脚在这。可是像山铁车的设定，或是像跑步，就是会有点比较接近上半身的髋关节跟脚要接近一直线。所以我们等一下就会针对目前你所需要的来帮你做一些调整，然后让你习惯让屁股跟上。第二个让小腿控制不要往前跨这么大步。大概这两个动作调整完，动作上就会差很多。那你也可以记住一下现在跑步的感觉，跟等一下调整后会不会有什么不太一样的地方 ？OK， 我们就准备开始训练。好，麻烦指挥教练。第一个跑步的时候，你刚刚头看起来其实还 OK， 可是会有一点点身体很想要往前倾。那这个时候侧面看起来身体很往前，屁股就会留在后面。所以等一下第一个就是头大概平视前方，那胸口也不要刻意往前，就往前的地方我们不会从胸口出发，我们会从髋关节核心出发。所以第一个先头大概平视前方10公尺地板，就头自然放松，有点像收下巴的状态，就这样收着。然后摆手的位置啊。就是想象你身体有一条拉链，也不要超过中心线太多。然后你现在的问题会侧面看起来，你都在这边摆，前面摆手，就有点像我们讲的打鼓，你在这边打，但你手都没有往后拉，所以侧面看起来手是往后摆，往后摆，对，往后摆的时候出力，往前摆就放松。出力的这个瞬间，它会有一个反作用力做回来，所以你只要往后右左右左，都是要往后拉就好，往后拉的时候出力。那往前摆的时候就其实就放松，所以好，我们第一个练习摆手，然后你现在摆啊，上摆，你看你都会摆到这边太高了，太高了，到这边就好。好，好你先往前碰我的手，往前摆的碰到手，对对对对，好，左右左右，对，然后想象不要超过拉链这条线 ，OK， 然后往后摆的时候碰到我的两个手，好，手稍微有点想象你的身体躯干啊，跟你的摆臂的位置中间大概夹一个拳头，所以大概是往斜后方45度摆手，没有靠近身体这么多。你会发现往后摆的力量会直接改变，就是你往前摆的这个速度。所以如果你往后越多，其实往前它就会越高；可你往后越小力，往前就越少。第二个要注意的点就是夹角，你的两个手的夹角。夹角我们通常会建议就是要小于90度，小于90度。因为如果你的夹角越低，你摆的时间就越长越慢，就是我们讲的回转速越低。那这时候其实脚就会越出力，就会越累。所以把手缩小一点。我刚刚讲错了，把手缩小一点，手就会越出力。把手缩小一点，手越摆得越小啊，可以换的频率越快。那手跟脚是联动的，所以如果你的手越小，摆得越快。可是如果你手稍微放低一点，到90度，好，然后开始前后摆，它其实速度就变慢。好，接下来超过90度，好，它越来越慢。那上半身就是有点夹背，有点夹背回来，对，有点像你的手肩膀可能原本有这样，稍微缩回来，挺胸。对，摆手大概就是这样。好，好多东西要注意啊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做到脚的部分。刚刚讲到你的脚啊，在往前移动的过程啊，会有一点点想要抬腿之外，小腿想要往前跨出去的动作。好，我们一起现在试试看，你在原地，然后往前跨步踩下去，你会发现你会被挡住，对不对？好，接下来我们试试看，不要脚跟着地哦，是全脚掌着地，抬腿自然下垂，然后踩下去，你会发现身体其实可以接着往前做下一步。好，再来一次哦，回到第一个错的，抬腿然后往前跨步，脚跟着地。你会被挡住，嗯，有发现吗？然后第二个，好，抬腿自然下垂踩下去，其实你可以直接接着换下一步。所以我们要做的是这个感觉，就是着地的时候，全脚掌接近着地，你可以直接接着换脚。可如果你每一步都有点太多的脚跟着地前伸的话，就会换不过去。好，我们一起试试看，原地的抬腿，原地抬腿，然后开始有点像走路这样，好，加上摆手，对，都是大腿往前进方向抬腿，然后小腿自然跟上，对，现在这样的感觉很好。你现在感觉在走路的过程应该会是接近前脚掌或全脚掌同时着地，对不对？那这样才可以快速换步。好，我们做一个错误的，你现在都只能脚跟着地，你现在只能脚跟着地，你慢慢快不太起来，每步一直在没办法转换动作。但你刚跑步其实就像这样，一直在帮自己刹车，就会导致你在往前的过程其实是没有办法移动的很有效率的。所以我们要控制就是。跑步当中，大腿抬，小腿都是下垂，自然踩下去，自然踩下去，才可以快速的让你的身体重心从左脚换到右脚，那你才可以让右脚赶快抬腿，让左脚赶快抬腿，这是很重要的。OK， go， 左右左右，屁股要稍微夹紧跟上。
接下来我们要练习浅浅的练习，因为刚刚有说你的髋关节会有点留在后面，所以等一下的阶段我们会让你想办法习惯屁股要跟上这件事情。那我先示范，等一下我们要做就是一个人撑着它，然后另外一个人倒向对方，然后你可能要弓箭步，因为我会往前倒向你。好，那等一下我们要做的啊，就是垫脚起来，然后从屁股出发，然后倒向对方，这样。那我做一个错误示范，如果我力量没有一次出去，有点犹豫，就会变这样，然后我就一直下不去，就会有点对，撑不到。所以等一下就是垫脚起来，然后从屁股推屁股往前倒过来，像这样的动作。那等一下我推着你，然后先感觉一下目前你有没有做到前倾这件事情。好，那放心，会近一点开始，然后先原地垫脚，垫脚完再开始。OK， 倒，对，有点像这样。好，还可以。然后屁股再往前，就是从感觉肚子这边肚脐有一条线拉着你往前。好，所以从肚子出发，屁股不要留在后面。好，再一次垫脚往上，然后髋关节推。对对对对，很好，好，再一次哦，对，很好，哎，你会啊，可是你跑步怎么没有这样？对，屁股往前直接髋关节推出来，很好，好，再大一点哦，屁股推，对。跑步的时候就会像这样，就是你在往前进的时候，其实就是垫脚起来，然后从屁股出发，想象你肚子有一条隐形的线一直拉着，所以其实屁股在侧面看起来不会直接掉下来，就你会屁股一直跟上，所以这边是往前，然后屁股跟上的状态。所以等一下我会用弹力带，然后加强这样的感觉。等一下往前的时候啊，对，我会越拉越紧，然后你就想象屁股不要被我拉走，我会有点给你力量。那我就往前倒。对，所以你要缩屁股，把弹力带推走，但上半身不要出去，只有屁股出去。好，我们试一次哦。那如果真的觉得快跌倒，就踩出来，就踩出来。好，屁股再推一点点。好，收屁股。对，屁股夹紧，再推，再推。好。好，我会给你多一点点力量，让你感觉明显一点。然后上半身回来，上半身收紧。好，屁股推走，屁股夹，上半身回来，上半身回来，夹背。对，屁股再多一点，再多一点。好，对，就上半身不要冲出去，让肩膀留住，这样屁股才可以往前送。好，只有两个。所以每一次跑，基本上屁股都是夹着的。对，但是不会从头到尾维持住，因为这样很怪。就是我们想到的时候会提醒一下自己。想到的时候提醒。好，来，再一次哦，髋关节收，屁股夹。对对，好，脚踩下去。那我们等一下啊，会加强难度。刚刚是原地的，等一下一样会把弹力带放在髋关节上，然后做一个原地跑。你记得我们刚刚有做原地跑，然后屁股是会没有感觉有阻力的。等一下会给你一点点阻力，所以你要第一个动作是维持大腿抬，脚自然下踩这个动作。好。第二个重点就是你的髋关节要一直靠着弹力带，不能让它突然有这种松掉的，对，松掉的状态。好，原地跑。好，给我一点点力量，靠着弹，手摆起来，手摆起来。对，手小于九十度，小于九十度。好，很好。再给我多一点力量，弹力带是松的，屁股推，屁股夹屁股，夹屁股，很好，维持哦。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，眼睛看前面那个切平的数。三、二、一，好，休息。有弹力带拉着的时候啊，跟回转速一样，如果你的回转速越低，脚就撑在地板，这个时间就越久，肌肉就越快没力。所以我们会说换步快一点，目的是要让你减少脚留在地板这个时间。OK， 等一下最后一次原地的做完，我们等一下就试着用跑的方式。好 ，OK。我们接下来要做的是原地跑，然后加上向前的。所以等一下你先原地跑，然后待会我说够之后，你就把力量多一点放到弹力带上，然后会拉紧。那动作的重点就是减少你的步距变大，换步频率维持，维持转速。OK， 好，我们试试看。好，先原地跑，预备 ，Go， 原地跑。好，手记得都是往后摆，然后大腿往前进方向抬腿。好，收屁股多一点。好，对，好，准备咯，三、二、一 ，Go， 屁股出发。对，好，维持。你看手变慢了，抬，换步快一点。对，髋关节往前夹屁股，再夹多一点，大腿抬，增加你的转速，才不会让你的脚留在地板。对，很好，很好，抓到这感觉很好。屁股往前推多一点，夹屁股，很好，维持哦。最后五秒，四、三、二。一 ，OK， 休息。有抓到这感觉吗？有，可是会变有点比较颠。对，会让你的脚，目前这样跑一定是很明显的，都是前脚掌着地，因为你需求是速度很快，所以没办法做到前脚掌着地，这是一定的。可是要减少就是你的脚空在空中的时间，就是让你换步频率快一点。因为如果你让单脚负担很久，它就越快没力，你就越来越喘。然后第二个就是髋关节推多一点，让这个往前进的力量再明显一点。对 ，Go。好，一点点靠着就好。好，再回来一点点，没有那么多。对对对，像这样。好，等一下出发之后一样用这样的感觉，不是要你冲刺哦，就稍微有一点点速度就好。好 ，OK， 准备，三、
二一 ，Go， 屁股往前推，对，大腿抬，大腿抬，维持，好，你感觉怎么样？可以吗？我没有看到，但你感觉，你的身体感觉好像又比较能启动，然后往前，有变快吗？就比较不会被拖住，有感觉速度变快一点，有，很好，感觉慢慢抓到这样感觉，因为原本跑的是有点拖住。感觉会一直刹车，然后刚刚泽瑞调整完之后比较能往前。好，我们这时候原地跑，预备 ，Go， 好，好，维持这感觉哦，准备，三、二、一 ，Go， 对，好，维持就好，放松，对，屁股往前收，很好，很好，维持，很好，夹屁股，夹屁股，肚子要先往前拉，好。刚刚看起来你在往前跑的时候其实是可以稍微速度其实是有比较快，当然一定会变比较喘，因为你平常没有跑那么快，对，但是因为你现在学会怎么踩油门，所以可以速度一下拉得很快，可是接下来我们就要学习怎么样去调整这个油门的速度，因为现在就变成你可以知道怎么样开关把重心往前倾，可是这个速度一定跑不久， 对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就会稍微的去试着把前倾的角度做一个微调，不要这么前倾，但是还是要做到屁股往前收这件事情。好，对，因为我刚才跑的同时，我就觉得好像有点刹不太住，因为刹不住，就我换步的频率好像很快，就是我抓不到，好像有点快跌倒、快跌倒的感觉。其实我们其实就是在善用这个点，利用你快跌倒的这件事情，因为地心引力让你快跌倒，这个时候你脚就会自动往前抬。那你就会让你的脚比较省力，不需要刻意的往后推，你才可以前进。而你是善用身体重心往前快跌倒，脚自动出来，那其实你的力量上是比较省力的。对，所以其实那个重心的改变，就可以让你省去花好几万买一双很厉害的鞋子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，在调整过后目前的动作上有没有什么差异？我觉得应该变蛮多，蛮期待的。我们就来看一下调整后的动作吧。OK， 准备了，好，来三二一 ，Go。调整过后，其实就可以看到，第一个重心有跟上，没有这么后倾。那第二个是小腿没有往前伸的那么严重，所以在着地的瞬间，其实已经接近全脚掌着地了。就是我们讲的就是你的这个滚动在移动的过程。你第一次是蹦蹦两拍，可是你现在已经是蹦蹦蹦蹦，就是你的这个着地的这个流畅滚动程度，其实已经是变好了。就像滚动阻力，原本的滚动阻力是用就是登山车的胎阻力超大，你现在变公路车的胎了。很棒，所以动作现在已经是整个流畅很多，然后上半身也很好。那接下来就是时间的关系了，时间可以证明一切。只要你认真跑，体能进步，其实各方面的跑步肌群稍微拉回来之后，整个就不会下沉那么多，那速度就会提升很多。所以其实你可以看到屁股已经没有那么留在后面，那这样其实可以减少受伤的可能。用你原本的动作跑，可能很容易受伤。对，那目前这样看起来，其实是调整过后就是好蛮多，进步很多。你跑起来觉得怎么样？认可。你自己感觉？感觉比较轻松，会比较轻松一点。那这个除了轻松之外，你有抓到可以怎么样加速、减速的这件事情吗？感觉有抓到刹车跟快门的感觉。快门、油门的感觉。油门的感觉。对，其实跑步就是这样。如果你的重心位置控制得好，其实你整个速度啊，或者是整个移动效率都会很好。但有时候就是抓不到那个重心，到底要丢后面、丢前面，就会让你的整个移动的效率其实是有点难去掌握的。那不免俗，其实跑步就是比谁偷懒多，刚刚讲过了。所以接下来如果你可以把这样的动作维持在你的训练当中，或是接下来参加一场可能是十公里半马赛事都好，只要你越偷懒，动作是越精准、越精简的完成的话，其实整体来讲你的运动成绩就是跑步的表现应该是会持续进步的。所以我们接下来后续如果你就是对于跑步也还是有热忱，我们就在年底好不好？年底找一场目标赛事，然后帮助你在训练上做一些规划。那接下来看一下年底，以目前这样的跑步动作跟年底，我们可以追踪可能半年之后我们的动作有没有进步。好的，太棒了！今天的这个教名人跑步应该算是非常成功，以动作来讲就是进步很多。对，期待你在半年后，我们再回场检查一下，看动作上有没有跑一样。好，感谢伊爸，耶！谢谢教练。耶、yeah, ！我们今天算是挑战成功，也非常感谢伊娃今天担任我们今天的跑步教别人来跑步的特别来宾。那我又要跟大家宣传一下你的频道。
大家好，我叫伊娃，然后我有一个 YouTube 的单车频道，对，大家可以搜寻一下，叫做伊娃伊娃。OK， 他其实拍了非常多很有质感的单车赛事，尤其他很认真，都可以把这个训练数据直接合上去。哇，我们看到那个训练数据回来，直接不想看到你这么认真，真的是很值得支持的一个频道。谢谢哲瑞教练。OK， 那我们今天片差不多结束哦。我是你的教练杨哲瑞，还是伊娃？伊娃。我们下一次影片见喽，拜拜。2 1 ，OK， 休息。像这样的感觉很好，就是如果你的力量空掉的时候，代表你的脚啊已经开始有一点，第一个频率变慢，就是换步变久了。